心灵回收站，爱的港湾。大家好，欢迎收听本期的节目。我对结婚一直都没什么信心，这是个很重要的原因。可谁能想到，最后我的婚姻出现问题，却不是因为婆婆，而是我自己的妈妈。我从小就觉得我爸妈待我挺好的，我身边有重男轻女的家庭，他们对女儿基本都不会好，比如从小就是出气筒，没有新衣服新玩具，小小年纪就开始做家务等等，这些在我身上几乎很少。我爸妈虽然对我要求很严格，但别的小伙伴有的吃的和新奇的玩具啥的我也都有。我是工作后，尤其是结婚后，才慢慢地意识到我爸妈其实是很重男轻女的，只不过他们的想法不一样。他们待我好，培养我，不过是为了让我考上大学，找个好工作，赚更多的钱，贴补家里。当然了，也要嫁有钱的人家，这样娘家就能沾光。我大学毕业，回了老家，本来我是想留在大学那个城市，更适合以后发展，但我爸妈不同意，一天好几通电话打给我，晓之以情，动之以理，说了一堆，反正就是让我回家。我那时还以为我爸妈是不舍得我，而其实他们只是觉得离得近，他们能管得住而已。我回了老家，因为念的大学比较好，找工作很顺利，工资待遇什么都挺好的。正当我开心地规划着自己之后的生活，我妈找我哭诉了，说她俩老了，养家力不从心了，我工作了也要顾着点家里，说我不能没良心，忘了爸妈对自己的好，说我工资都交给他们。见我有点不开心，我妈红着眼眶说，我是你妈，你担心啥？我是帮你存起来，以后算是你嫁妆的一部分，难道你还防着自己爸妈？我妈话说到这份上，我当时虽说有点不舒服，但也真的没多想，就答应了。后来我每月就留几百的生活费，其他都给了我妈。可我结婚时说好帮我存起来当嫁妆的工资一分都没有，都给弟弟买车还有别的开销了。后来彩礼还要了我婆家15万，在我们那座小城，这数字真的是离谱了。要不是我老公坚持要娶我，这门婚事早就泡汤了。婆婆自然是不高兴的，但哪怕是这样，结婚后她也没有为难我。照她的说法是，结婚了就是一家人，以前的都算了。其实这段婚姻也算是运气，我和我老公相亲一见钟情，我爸妈托人给我介绍相亲对象，只有一个条件，就是家里有钱。我要是没遇见我老公，最后可能会被我妈逼着嫁自己不喜欢的人吧。我以为我妈要了这么多彩礼，又没给我嫁妆，那我结婚了，是不是就不会找我要钱了？可惜，我错了。婚后，我妈从问我要生活费到后面各种借口理由找我要钱，不到半年的时间又拿走了小十万，而我肯定没有这么多钱的，这钱是我老公的，他结婚后就把他的银行卡给我了。我心里是知道这样不对，但面对我妈各种说以前对我怎么怎么样，我不知道怎么反驳，听得多了也觉得他说的有道理，所以就每次都给了。老公知道后肯定是生气的，和我说我爸妈太坑女儿了，有些话说得有点难听，我帮着辩解，说我爸妈就是觉得我日子过得好，让我帮一把娘家而已，难道出嫁了就不能帮着娘家了吗？老公一脸的无奈说，逢年过节孝顺给生活费这都没什么，你这样就算是拿咱俩的钱养活你娘家了。我俩就因为这个开始了结婚后的第一次吵架，后来虽说不了了之，但老公把自己的银行卡拿了回去，小家的开销我肯定也是要承担的，所以我也开始算着用钱。
我妈再找借口问我要钱，我也开始推脱了，我妈就和我闹，甚至还跑来我家。老公见我脸涨得通红，但又说不过我妈，只能是叹了口气，护着我，和我妈讲道理，这事儿要是讲道理，我妈肯定是不对的，所以她气得说我是个白眼狼，说从小怎么带我的，我现在嫁人了，就让老公来帮着气自己的妈妈。说着说着就哭着跑了出去。我有点心疼，责备老公话说得太重，老公气得不行，说道，你就没看出来你爸妈重男轻女吗？他们当初对你不错是真的，但很明显是有目的的。再说了，你工作后对他们还不够好吗？我又没让你一点都不管他们，你知不知道再这么下去，三天两头都因为这个事情闹腾，咱俩的日子没法过的。那天晚上我想了很多，一夜无眠，后来决定试一试老公说的方法。过了一周之后，我给我妈打电话，我哭着说，妈，我想和你说个事儿，我离婚了，工作也因为出现了失误可能要丢。我妈一听没有任何担心的言语，而是问，房子在吧？正好给你弟弟结婚用。她说的房子是我和老公的婚房，这房子是我老公婚前全款买的，他只是爱我才加了我的名字，我和我家都没出过一分钱。可我妈在得知我离婚工作也要丢的时候，居然还想要这房子，我终于是心寒了，自我欺骗也彻底没用了。我挂上电话给我妈去了消息，妈，以后我只给你生活费和该给你的，其他的你别找我了，你要是找我闹，我就去弟弟公司闹。消息发了之后好半天，我妈都没回复，可能她也有点怵，毕竟我从没这么认真和她说过话。再说，她估计也担心我去她宝贝儿子的公司丢人现眼。可不管怎么说，如果我妈真的过来闹，那我也说到做到。我不能因为他们而失去对我这么好的老公。希望我的醒悟不会太晚，女儿也好，儿子也罢，都是自己的孩子，都应该疼爱。就算真的做不到一碗水端平，就算兄弟姐妹确实需要互相扶持，那也不是做父母使劲拽着女儿一起养着儿子的理由。这么做往往到最后寒了女儿的心，儿子也被宠坏了。希望重男轻女的父母知道，父母儿女家人一场，真的是缘分，给彼此留点情分。好了，今天的故事就到这里了，如果您有喜欢的故事，记得在视频下方留言，我们会尽力满足您的需求，期待下次与您的分享。